好，另外还要来关心静音之神王永庆长子王文阳，他跟吕安妮的婚外情似乎已经分手收场了。这段情最被讨论的就是王文阳，他原本是台塑集团最有希望的接班人，但是因为吕安妮打乱了王永庆一手规划的接班布局。而吕安妮虽然为他生下了儿子王权力，但始终没有办法被扶正。而因为王文阳原配陈静文过世之后，他也曾经一度表明人生不会再有第二张卖身契。1995年最引发台湾社会轰动的婚外情，莫过于经营之神王永庆长子王文阳与吕安妮的师生恋曝光。这场师生恋不但打破了王永庆原本规划好的接班布局，也让王永庆一怒之下解除了王文阳原在南亚任职的协理职务。我选择不要就不要，我选择你说的一夫多妻，那大家同意，大家都是成人，大家同意，未尝也不可啊。没了父亲王永庆的事业庇荫，原本渴望接班的王文阳为了吕安妮选择出走台塑。1996年自行在香港筹资创办红人集团，而大他4岁的原配陈静文为了成全王文阳跟家庭，则继续待在南亚塑胶工作，成了没有声音却被公公力挺的长媳。2003年，王文阳跟前中共总书记江泽民之子江绵恒在上海合资盖晶圆厂，宣告失败。事业版图缩小的王文阳，2005年将红人集团撤回台湾，而一路帮着打理公司事业的吕安妮，则成了和王文阳形影不离的红粉知己。Please, everybody, this my wife, Annie.尽管带着吕安妮出席应酬时，王文阳曾脱口介绍吕安妮是王太太，也曾向媒体比喻吕安妮对他就像家人一样，但即使一位王文阳生了儿子王权力，吕安妮自始至终都无法扶正得到王家媳妇的名分。对于大家族来说啦，就是说吕安妮毕竟她没有名分，而且她不是王家人，那王文阳的儿子女儿毕竟她姓王，王家人，所以对于财产的继承，或者是说这个继承财产的正当性，或是以整个未来的营运打算来说的话，当然是给自己的女儿或是儿子是比给吕安妮要好的非常多。2008年10月，王永庆辞世后，台塑交由7人小组接班，王文阳回国台塑的可能性越来越渺茫，只得以二房长子身份对父亲海外5000亿遗产跨海兴讼追讨。当年为了吕安妮，王文阳断了成为总裁的接班路，如今恢复单身，也让这婚外情长寿剧落幕，再度给外界带来惊叹号。文新闻综合报道。